各位在美国辛苦了大半辈子的老朋友，各位正在为退休生活每一分钱做打算的哥哥姐姐，我是志霖。今天这期视频，请您无论如何都要抽出时间看完，因为它关系到的可能是您每个月赖以为生的那一笔钱，是不是能安安稳稳的继续领下去。我请您先把电视关静音，把手机调成勿扰，哪怕锅里还煮着饭，也先关小火。咱们今天关起门来，说一些可能没人会跟您讲，但却性命攸关的实在话。就在前几天，我接到了一位从纽约打来的电话，是位70岁的陈奶奶。她在电话那头泣不成声。陈奶奶一辈子老实本分，靠着每个月900多块的 SSI， 也就是政府发的补充保障收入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救济金过日子。钱不多，紧紧巴巴的，但至少是个保障。可上个月，他收到了一封社会安全局寄来的信，那信封的颜色一看就让人心里发毛。拆开来，里面没有问候，只有一行冷冰冰的字：您的福利已被终止，并且我们将追回过去27个月内发放给您的总计23000美元。陈奶奶当时眼前一黑，差点晕倒。她犯了什么法？她没去打黑工，没有骗政府，她唯一的错就是太想为家里分担一点。她心疼孙女上学辛苦，想攒点钱给她买台好点的电脑，于是每个月从菜钱里省下30、50，悄悄存进一个储蓄账户。2年多下来，加上账户里原本就有的钱和微薄的利息，在某个月的月底，总额悄无声息地跨过了2000美元这条线。就因为这超出的几十块钱，系统自动判定他资产超标，不仅断了他的生路，还要他把过去吃的救济全部吐出来。政府的逻辑就是这么直接，这么不近人情。你既然有钱存，就证明你不够穷；你既然不够穷，就不该领救济，领了就得还回来。各位，这绝对不是陈奶奶一个人的噩梦。随着2026年一天天逼近，政府的钱袋子捂得越来越紧，盯着我们老百姓账户的眼睛也就越来越尖。以前传言的资产审查，现在已经不是打雷不下雨了，是真真切切的狂风暴雨，已经劈到了很多人的头上。可能有些老朋友会想，老办法总没错，我把钱从银行取出来，变成现金，塞在枕头里，藏在米缸底，或者塞进旧皮鞋里，总查不到了吧？志霖今天必须要用最严肃的语气告诉您，这个想法在2026年的今天不仅过时，而且极度危险。在大数据和人工智能面前，这种藏钱的老黄历不但保不住您的福利，甚至可能把您送进福利欺诈的调查名单，惹上更大的麻烦。为了把这件事彻底说清楚，我花了整整1个礼拜，翻遍了社安局最新的操作手册、政策条文，还有国会相关的听证记录，才为您整理出这份保命攻略。我们今天必须弄明白3件要命的事。第一，为什么偏偏是2000块这条线？它从哪来的？第二，家里藏现金为什么行不通了？第三，万一手里的钱真的不小心超了，我们该怎么合法合规的把它花掉，既能让自己过得好一点，又能牢牢守住领取福利的资格？在讲具体的办法之前，我们得先站高一点，看看整个风向是怎么变的。为什么以前好像管得松，现在却突然成了高压线，一碰就炸？首先，这个让所有人提心吊胆的数字，个人2000美元，夫妻3000美元，它可不是什么新规定，说出来您可能不信，这个标准是在1989年，也就是35年前定下来的。咱们回忆一下，1989年的2000美元是什么概念？那可能是一笔巨款，能买辆不错的车，能付好几年的房租。可到了2026年的今天，2000美元在许多大城市，连1个月像样的房租都可能付不起，生一场疾病，叫一次救护车的费用恐怕都不够。这就造成了一个非常可怕、非常不公平的剪刀差，一边是鸡蛋、牛奶、房租什么都在疯涨，钱越来越不值钱，另一边，这条资产红线却像被钉死了一样，35年纹丝不动。结果就是，这个本来用来防止有钱人开豪车领低保的规定，现在却在狠狠地惩罚那些省吃俭用，只是想存点钱应急的穷苦老人。你想存钱修个漏水屋顶，想给自己预备一块墓地，甚至只是想给孙辈包个大一点的红包，一不小心红线就到了，福利就没了。那为什么不把标准提高呢？比如提到5000、1万，国会里确实有这样的提案，叫储蓄惩罚消除法案。
但只要一天没通过，法律就是法律，我们就必须遵守。更现实的原因是，政府也缺钱了，社会安全基金面临压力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从那些被认定不合规的领取者那里追回款项，就成了最快的止血方法。而且以前管得松，是因为技术跟不上，靠人手工核对，效率低。现在完全不同了，社安局全面启用了一套叫做金融机构访问系统的自动化程序。简单说，就是政府的电脑和全美国几乎所有银行的电脑实时联网了。以前是您自己申报有多少存款，现在是系统自动在每个月最后一天的半夜12点，扫描您名下所有账户的总余额，只要超过2000块，哪怕只超过1块钱，警报自动响起，停发通知自动生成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说现在的审查是动真格的，因为机器执法，没有半点人情可讲。在这里，志霖必须把嗓子喊破，也要强调一个最关键的区分，这也是很多华人朋友最容易搞错的一点，千万别对号入座错了。我们今天从头到尾讲的是 SSI 补充保障收入，这是一种福利，是救济金。如果您年轻时在美国正常工作，缴满了10年40个基点的社保税，现在领的是根据您工作记录计算的退休金，那恭喜您，您是领自己的钱。哪怕您银行有100万存款，名下有好几套房，政府都管不着，那是您的本事。但如果您是因为年纪大才移民过来，没在美国工作过，或者工作的时间和缴税不够，现在领的是每个月900多、1000出头的这种钱，那这就是 SSI。SI 的逻辑是，政府养你，是因为你真的穷，所以他才会有这么苛刻的资产审查。如果您领的是退休金，可以稍微放宽心，但请把这期视频转给需要的老友。如果您领的正是 SSI， 那么下面的每一个字，请您都牢牢记在心里。好了，大背景说清楚了，现在我们就拿着放大镜，看看这2000美元的红线到底是怎么算的。很多朋友觉得，我银行里就几百块，稳得很。但志霖告诉您，很多您觉得不算钱的东西，在社安局眼里，都是能压垮您福利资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在他们的定义里，凡是你能变现、能用来买食物、付房租的东西，都算资产。首先，最直接的就是所有银行的存款、支票、账户、储蓄账户、定期存单加在一起的总和。第二，就是现金，不管您藏在家里哪个角落，只要那是您能随时拿出来用的钱，都算。第三，是第二辆车，家里的第一辆车，不管多旧多破，只要是您用来买菜看病的，不算资产。但如果您名下还有第二辆车，哪怕是一辆快报废的旧车，只要它还能卖点钱，就必须按市场估值算进那2000块里。第四，是一个超级大坑，就是人寿保险的现金价值。很多华人长辈喜欢买那种带有储蓄功能的终身寿险，如果您的保单面额超过1500美元，里面累积的现金价值是可以随时取出来的，所以社安局就把它算作您的资产。不知有多少老人家就死在这一条上，辛辛苦苦交了10几年保费，以为是给家人留保障，结果却导致自己的福利被砍。第五，是海外资产，您在原籍老家还有房子吗？有退休金账户吗？有股票吗？以前可能查不到，但现在全球税务信息交换越来越严格，一旦被查出来，就不只是停发福利那么简单，很可能背上隐瞒资产的罪名。当然，也有不算资产的东西，您记住了，您自己住的房子，不管值多少钱，不算；家里唯一的一辆车，不算；家具、电器、衣服、结婚戒指这些个人用品，不算。还有就是为身后事准备的，签了不可撤销合同的墓地或葬礼预付款，这个我们待会细说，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合法工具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关键，必须搞懂的概念，就是收入和资产的区别。这个月流进您口袋的钱叫收入，这个月没花完，流到下个月的钱就叫资产。我举个例子，王大爷每个月领943块 SSI， 1月份他女儿孝顺，给了他们500块现金当生活费。那么在1月份，这500块就算作王大爷的未得收入，会直接导致他1月份的 SSI 福利被扣减。如果王大爷这500块省着没花，一直留到了2月1号，那么从这天起，这500块就从收入变成了资产。如果他原来银行里有1600块，加上这500，总资产变成2100块，
立刻触发警报，2月份的福利当场停发。您看，很多时候子女的孝心在 SSI 的冰冷规则下，反而可能害了父母。说到这，肯定有长辈要问了，志玲，既然银行查得这么严，那我全部取出来放家里，变成现金，他们总没法知道了吧？这就是我们要揭穿的第2个谜团。社安局的审查员可不是吃素的，他们受过专业训练，看的是逻辑闭环。您想想，您每个月收入就900多，但您的房租要1200，水电煤气要200，您还活得挺好，偶尔还能去饮个茶。审查员就会问，老先生，您这支出明显大于收入，多出来的钱从哪来的？您要是说是我自己以前存的现金，那他会说，好的，这说明您有未申报的资产，超标，停发。您要是说是我儿子给的现金，那他会说，好的，这说明您有未申报的收入，抵扣福利。怎么说都是错，而且在家里藏大量现金，风险极大，火灾、盗窃不说，万一因为别的事，警察上门，发现这笔说不清来源的现金，根据民事没收法律，警方可以直接把钱没收，到时候您真是哭都找不到地方。为了让大家更有体会，我讲3个真实发生的案例，名字我换了，但事情千真万确。第一个是赵伯伯，他领 SSI 多年，一直很小心。去年他女儿买房首付差一点，赵伯伯心想，我账户里钱不多，但可以让亲戚把钱打到我账上，我再转给女儿，帮她过个手。结果1万美金进他账户的瞬间，系统就记录了资产报表，尽管他第2天就转走了，社安局认定这是低于市场价转移资产。他们会说，你能随手转出1万块给别人，证明你根本不穷。最后赵伯伯不仅福利被停，还被处以长达36个月的福利禁令期，意思是未来3年他都别想再领1分钱，就因为帮女儿转了个账。第2个案例是吴阿姨，她20年前买了一份储蓄型保险，推销员说又能保本又能增值，她一直没管。今年审查时被问到，她去一查才发现保单的现金价值已经滚到了8000美元，虽然她1分没取，但这在法律上属于她随时可动用的资源。就因为这8000块，她被认定资产超标，被迫退回过去好几年的福利款，总数高达3万多，那是她多少年的口粮钱啊！第3个是郑伯伯，他领着 SSI 想回国住半年，他知道离境超过30天要申报，福利会停，就想偷偷不报。在国内期间，他用身份证开了个账户，存了点养老钱，后来因为中美信息交换，这个账户被发现了。结果他不仅要退还离境期间领的钱，还因为隐瞒海外资产面临欺诈调查，真是得不偿失。听到这里，手里有点积蓄又领着 SSI 的朋友，估计手心都冒汗了。志玲，那我这多出来的几千块钱怎么办？难道扔进海里吗？当然不是，我们的正确思路是在法律允许的范围内，把这笔多余的钱转化成不被计算的资产，或者把它花在合规的地方，这在政策上叫做资产减额。我给大家指几条明路，您记好了。第1招，清偿债务，无债一身轻。如果您有信用卡欠款、医疗账单还没付，或者之前买家具、修房子跟亲友借了钱，最好有借条，赶紧用这笔钱去还掉。还债是政府认可的、正当的减少资产的途径，钱花了，债清了，压力小了，资产也合规了，一举两得。第2招，改善您的生活必需条件。既然自住房和唯一的一辆车不算资产，您就可以把钱投资在这上面。家里屋顶漏水了，赶紧修；墙壁该粉刷了，马上做；家里那台老冰箱制冷不行了，换台新的。唯一的车子总是坏，存在安全隐患，那就换一台更安全、更可靠的二手车或新车，把现金变成实实在在的生活质量，政府无话可说。第3招，也是我们华人长辈特别能理解的一招，就是为自己的身后事做安排，购买不可撤销的葬礼信托。您可以去找正规的殡仪服务公司，签订一份不可撤销的葬礼预付合同，关键词是不可撤销，意思是这笔钱您付出去后就不能再拿回来用了，只能专用于您将来的葬礼服务。这笔钱哪怕是1万、2万甚至更多，社安局明确规定不计入资产。与其让这笔钱因为超标而被政府罚没，不如提前用它把自己的后事安排得妥妥当当、体体面面，
不给子女留负担和争端，这才是真正的远见和智慧。第4招，投资在自己的健康上。很多 SSI 受益人持有的医疗白卡 Medicaid 不包含很多牙科项目，比如种牙、高质量的假牙，或者配一副好的老花眼镜、助听器。如果您牙口不好，视力模糊，听力下降，正好手里有这笔钱，赶紧去治疗，去配备，把钱花在改善自己的健康和生活自理能力上，这是最值得的投资。社安局绝对挑不出任何毛病。第5招是给符合条件朋友的特别通道 ABLE 账户。如果领取 SSI 的是一位残障人士，并且他的残疾发生在26岁之前，注意，从2026年开始，这个年龄门槛会放宽到46岁，那么他可以开设一个叫做 ABLE 的专用账户。这个账户里每年可以存入上万美元，总额最高能达到10万美元，里面的钱都不算作 SSI 的资产。这是法律给残障人士的一个宝贵礼物，如果符合条件，一定要善加利用。当然，有能做的，就绝对有不能碰的高压线。志玲必须再次强调：第一，千万不要直接把钱转给子女或亲友，这在法律上会被视为赠与，会触发最长36个月的福利惩罚期。第二，不要再幻想把大量现金藏在家里，这在现代审查逻辑和现实安全风险面前是双重危险。第三，绝对不要用别人的名字去存钱，这一旦被查实就是欺诈，而且钱在别人名下，对方如果翻脸不认账或者突然离世，您的钱就真的打水漂了。各位老朋友，今天说了这么多，归根结底就是一句话，在美国，领取福利不丢人，但确实是一门需要认真对待的技术活。2026年，这场审查风暴是系统规则日益严密的必然结果。我们过去那种钱不多没关系，藏起来就没事的旧想法，必须彻底更新了。这条2000美元的红线35年不变，确实不合理，但在它被修改之前，它就是我们头顶最现实的规则。我们要做的不是抱怨，也不是硬碰硬，而是学习规则，理解规则，然后在规则之内，用智慧最大限度地保护好我们自己的权益，守好晚年的安稳饭碗，把可能惹麻烦的多余现金变成休憩一心的屋顶，一口好牙，一份安心的身后安排，这才是真正对自己、对家人负责的做法。最后，志玲想请教大家一个问题，也欢迎您在评论区聊聊您的想法。您觉得这个从1989年用到现在的2000美元资产上限，在什么都涨价的今天还合理吗？如果让您来建议，您觉得这个门槛设在多少钱，才能既防止资源被滥用，又能让我们这些需要帮助的老人过上一份稍微有点尊严、有点抗风险能力的生活？是5000、8000，还是1万？请您在评论区写下您的看法，也顺便告诉我您住在哪个州。您留下的每一个字都是在为我们这个群体的声音添一份力量。如果您觉得健康之道的这期视频，哪怕只是给您提了个醒，也请您动动手指，点个赞，把它转发给您身边也在领取 SSI 的老朋友、老邻居，别让大家因为不懂这些复杂的数字和条文，在不知不觉中丢掉了来之不易的生活保障。我是志玲，一个希望所有华人长辈都能在美国安心养老的普通讲解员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账户合规，日子越过越踏实，越来越有底气。